不卖你了，不卖你了，因为你上次少我钱了。你不是少不少1块钱的问题，你说了给，但是你没给，你自己走了。再让我买把位置让你。就青菜炒着吃啊。好的是好的很，下面记得他。好，还给我。你记得8呀，只有周斤走量10块钱。好，你给我吧。那我们走让你。好，谢谢。100万了。不卖你了，不卖你了，因为你上次少我钱了。你不是少不少1块钱的问题，你说了给，但是你没给，你自己走了，所以不卖你了。啊，是的，那你别买我的。不行，不要了，我不是缺那1块钱。这个叫笋壳鱼。哪个是笋壳？就这个。而且桂鱼是哪个？没有起过。桂鱼，等一下哈，桂鱼扎手。好，我先给你装。你要大一点，小一点？大一点吧。我拿个大的，桂鱼拿个小的。好，这估计大一点。可以。还有一条桂鱼是吧？每次去那个美宝那边，沃德南市。哦，哎，都按22算吧。不，该是多少就是多少。乘以10。这个刚好1斤啊。多少？这个是22，这个1斤8两，36加22，多少？58。一条笋壳一条桂鱼是吧？一个笋壳鱼啊。这个叫笋壳鱼。你是烧了吃还是什么？清蒸比桂鱼还要好吃一些。这个20一斤，但是没有了。你还要一条桂鱼是吧？这个26，这个32，那个是多少？22，这个32，我也忘了。25加32，17。你是要？你是群里面的吗？对。我以为群里面有没？没有，都一样的。价钱都是一样的。对，价钱都是一样的。你们都晓得你没得那么入来。是32，这个1斤6两。9两，19块钱。32加19，51。要听的。好。桂鱼不好养。桂鱼没有这个好养。你如果说今天吃不完的话，最好是把那个笋壳留着，把桂鱼先吃了。你家卖完吗？卖完了，都不够了。26块钱。这个32。OK， 好。下次来给我留一条吗？要桂鱼吗？我下次给你留一条笋壳鱼，比桂鱼好吃一些。这个鱼，下次你吃这个鱼。好，行，谢谢。你下次请我这个，绝对比桂鱼好吃，也是一样的，那叫笋壳鱼，就清蒸，跟桂鱼一样的做法。他妈清蒸过呀？对呀。这个鱼清蒸好吃，你要哪一条？大一点，小一点？都可以。那你烧一样的，这个比桂鱼好吃多了。这2条小的了，你要来一条？桂鱼22。小的里面挑大的吧。小的里面挑大的，矮子里面挑高个子。这个17块钱，1斤6两，这个32。对，好，行，1条2条，都卖完了。哪个馆主啊？啊，有人订了，马上来拿的。好，行，谢谢。这个小一点吧。这个吗？啊，你是群里面哪个？这个。桂鱼也没有好，桂鱼也没了。我那个小的。没了。没了。对，没了。没了。这个小一点。我跟你说用那个小的。没有了。这个只有7条，已经都订完了。下次我多钓点。你不是每天来吧？不是，我去钓鱼了才会来。15块钱，这个32加15，47，这个已经卖了。这个买的。对，别人马上来拿的。这个鱼比桂鱼的好吃。桂鱼好吃。它也是没有刺，也是清蒸。我拿的在地上买的桂鱼。哦，没事，下次我如果钓得多的话，你可以买条试一下。现在桂鱼都贵很多了。怎么那个鱼没东西啊？就清蒸。这个鱼就清蒸，它的肉的话比桂鱼好吃多了。因为我经常钓鱼的嘛，桂鱼我现在都基本上不吃，但这个鱼我还吃。这个鱼好吃很多。这个鱼在外面至少要卖60-70块钱1斤的，而且我们这边是养不了的，它是热带鱼，广东那边养的，别人是空运过来，然后放那个池塘里面，然后我们去钓的。对。那你们1天就钓一场？钓这个鱼今天花了200多。这个鱼很难钓，我们用机位虾钓的。这个鱼很懒，它就趴在那里不动。只有把那个饵丢到边边上了，逗它才会咬。就像我们小时候那个趴地虎的那种一样的，只不过我们这边基本上都只能长个3-4两，很小嘛。但是这个可以长很大。可以长得大。啊，对。但是这个要长得大一些。你好，就先说那个鱼啊。啊，你是那个群里面的吗？对，不好意思啊。哦，没事。好远呐。没关系。今天周五确实很堵。好堵。你开车过来花了多久？我差不多，我那个群里发消息过来的，现在才到。啊，大哥，下次碰到了可以买一条试一下。下午钓完鱼回来的时候，在3环上面都堵。今天是挺堵的。今天忘记看了，今天我就是想着今天周五基本上你们都会回家，然后可能下班会早一点。1斤9两。
38块钱。转你40吧，请你喝瓶水好吧？哎，转我退给你，不行，没关系，你在群里面说了很多次了，我知道，我专门给你留的。你过来，我退给你，真的，我不要。等这么久啊，是不是？没关系，你下次碰到给我带瓶水喝，好吧？好，今天主要是来的，主要是没关系，我反正在旁边玩手机，完了以后，你支付宝是吧？我退给你。主要是今天来的太急了，就忘记买水。别多转。啊！今天来的太急了，忘记了。38，你给我多转7块哈。那我下次来给你带水。好，谢谢你，你这好不容易才能吃到一回啊。好，拜拜。